这个是跟随我10多年的小威驰，最近发现雨刷器有异响。这个前段时间我把雨刷器抬起来试了一下，是雨刷器轴承位置。当时我拆开了，拆开以后呢，因为没有合适的工具，拆不开这个雨刷器轴承。在网上我又买了一个内六角的梅花扳子，然后今天咱们拆开试一下。拆掉这个雨刷以后呢，这边有个挡板，这有个螺丝，这螺丝是塑料的啊，一揪就掉了。这边还有一个，也是一拽就掉了。一共3个，这下边还有一个。拆这也很简单啊，就是几颗塑料螺丝，拆掉以后往下一拽就下来了，看一下。然后这就是雨刷的电机，它的位置在这儿了，看到吧？2颗螺丝，这2颗螺丝拆掉以后，轻松的就能拿下来。这就是拆掉的电机的总成，看全是灰。那么这个位置响应该是，然后这边呢有一个盒盖，把它打开。这就是工具啊，梅花形的这种螺丝刀。这个外壳已经让我拆下来了，看这里边这个，这原来的润滑油，这里边已经都堵住了。然后咱们把它清理一下，重新再加点润滑油。清洗了一下，涂上了一层黄油，咱们下一步就可以把它装回去了。装回去以后呢，给它稍微的擦拭一下。安装完毕，就等着一会儿把这个放电机的位置清理一下，给它安装回去，希望能延长它的使用寿命。这个位置就是原来放电机的位置啊，你看一下，我已经把灰清出来了，看全是灰。这个地方有个落水口，把这落水口堵住了，一有水的话会把这个电机泡了，所以呢，我把这清洗了一下，看很干净啊。这样的话呢，咱就可以放心的把它装回去了。下一步往回装，用时1个小时，怎么拆下来的，然后咱们再怎么恢复回去，看一下现在的效果，几乎听不到什么声音了，还不错。反正是能用一段时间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